阿波罗新闻网独立、敢言、新颖，放眼看世界，展望新中华。阿波罗网报道，中共最害怕一幕出现，网友网管去睡觉了。综合报道，爆炸性录音曝光会引发官场大地震，姜明恒核心高层真危险了。中国游客在泰国被警察绑架勒索，主脑竟然是中国人。欢迎收看阿波罗网热点直击，今天是5月10号星期五。首先感谢支持我们重新申请盈利、订阅阿波罗网副频道的800多位朋友们。我们恢复副频道的周末更新，这是第3周，突发新闻也会发布到副频道。下面请看详细内容。中共最害怕的一幕出现，网友网管去睡觉了。阿波罗网报道，阿波罗网记者秦瑞报道，9号晚，华春莹的一个视频引发数万网友热议。视频中，华春莹念叨：“没有共产党就没有新中国，这是中国人民的普遍的信仰。”他可能想说普遍，没想到却念成了普遍，出现相声一般的滑稽效果。在记者查看这则视频时，已经有8万人留言，而点赞人数只有1万。网友们在留言中以各种方式对华春莹言论进行冷嘲热讽。一位网友说：“评论比点赞多，大家觉悟都提高了。”还有人嘲讽华春莹童言无忌，祝6·1节日快乐。有网友指出，力的作用是相互的，权利和义务也是对等的。网友们纷纷开启冷嘲热讽模式，纷纷留言说：“大家过年好啊，又幸福喽，大伙儿！小时候我以为我真的是祖国的花朵，迷茫的睡不着，看了视频过后，我瞬间就困了。我会像祖国对待我一样对待祖国，应该10倍还给他。”当然，人们这里说的祖国其实指的是中共。看到这些评论，有网友总结说：“网管去睡觉了。”也有人表示：“我看了一下评论区，那些说话酸溜溜的都是些生活不如意的。”随即有人跟帖质问：“他们为什么不如意？”还有人说好话的是因为他们没有遭受过现实的毒打。绝大多数网友对这些留言表示支持。人们说：“敬请欣赏评论区数字生命闪耀时刻。”看了评论豁然开朗，要不然睡不着。看点赞和评论的比例，我心里有底了。我为大家的评论点赞。评论区洋溢着欢乐向上的气氛。还有人幽默地说：“我发现我的信仰和评论区的诸位保持高度一致，国家有难，我毫不犹豫站在国家的身后，绝不退缩。”另一位回复说：“这个身后用得很精髓。”而另一位则说：“太明显，应该是家国家护至身前。”中共党魁曾将中国人民比作用血肉铸成的钢铁长城，看来中国的老百姓不想这么干。爆炸性录音曝光或将引发官场大地震。近日，大陆网络流传录音显示，广东省梅州市2级政法官员炮制冤案，众多官员牵扯其中。5月6号，微信公众号温汇冤案指控，2021年期间，宝兴能源前董事长聂元喜与保利华集团董事局主席、宝兴能源实控人叶华能因一起隐秘的股票代持问题发生纠纷。叶华能遂利用其影响力，与梅州当地官员、政法官员制造了构陷聂元喜与宝兴能源前董事温汇的司法冤案，一直持续至今。公众号还称，根据梅州市委常委、政法委书记梁维与温汇的谈话内容，梅州市检察院副检察长黄明养、原梅州市副市长温向芳、梅县区委书记温柱民、梅县区政法委书记张小兰等均介入本案。同一天，一个名为前广东人大代表冤案的微博账号也发布录音证据。录音中提到，书记、梁常委，大家都是自己人，最好的办法是你写好给邹梦红，梦红会交给公安，他们会送进去。据说该录音是2022年8月21号叶华能与温汇的丈夫朱春萌的对话，要求朱春萌给温汇写信，劝温汇不要改口供，并由他的渠道通过公安将信交给温汇。另一段录音提到，他现在呢有点担心，如果保了你，搞不了聂元喜，他就怕这一点，所以他现在就狠心搞，最后没有办法，连你也要一起搞了。你头脑一定要清醒，一定要站在主席这边，把事情搞定。聂元喜肯定会被判的，那肯定判的。该录音内容据称是在2022年5月28号，广东省梅州市委常委、政法委书记梁维找温汇谈话，未必诱导温汇做不利于聂元喜的证词。一个名为赵少华律师的账号也发帖透露，
在此案庭前会议上，有人展示了一份爆炸性证据，一段录音资料，并要求在法庭上播放。录音显示，某市区2位政法委书记、市检副检长、区委书记、副市长等参与炮制了本案，还透露了该市政法机关如何构陷一个美籍华人夺人钱财、陷人入狱的故事。网友评论说：“太黑了，政法官员成了家丁，触目惊心。”江明恒核心高层真危险了。中共当局对江明恒深度控制的医药生工系统的清洗正不断升级。从2003年下半年开始，全国至少有200名医院院长落马。北京、天津、广东等22个省市通报了被查人员消息以及案件审理情况，涉及行业范围包括药监、卫计委、医院、药企、高校医院等。今年3到4月，又有33名地方医疗卫生系统一把手、多家大三甲医院院长、高校管理层等官员落马，其中涉及数名知名专家。4月26号，中共广东省纪委监委发布消息，已于2021年9月卸任的广东省卫生健康委员会前党组书记、主任段宇飞因涉嫌严重违法违纪被查。去年10月，段宇飞的前任、前广东省卫计委党组书记、主任陈元胜落马。1个月后，段宇飞的继任朱红也涉嫌同样罪名，主动自首接受调查。今年以来，一些地区在药监局等医药系统内担任要职的官员落马，还涉及到一批医学界赫赫有名的专家。4月26号，安徽省食品药品监督管理局前党组书记、局长张永玉被查。4月8号，广西壮族自治区卫生健康委员会前党组成员、自治区药用植物园前党委书记廖建华被查。3月20号，山东省药品监督管理局前党组成员、副局长史国生因涉嫌受贿一案被批捕，并移送检察机关审查起诉。1月7号，海南省医疗保障局前党组书记、局长蔡仁杰落马。2月28号，享受国务院特殊津贴的专家、江西中医药大学前党委书记陈明仁被查。在业界引发巨大震动的是65岁的中国工程院院士、北京积水潭医院前党委书记、院长田伟，他因涉嫌贪腐于3月12号被带走调查。另一名引起外界关注的落马专家是杨晓明。4月26号，曾主导研发中国首款 COVID 灭活疫苗的中共顶级科学家杨晓明，因涉嫌严重违法违纪被查。时政评论人士李彦明对大纪元表示，医药生工官员、高管密集落马，尤其田伟、杨晓明被查，显示医药生工系统清洗升级。这场因内斗和利益争夺引发的清洗正逼近江明恒的利益核心高层。中国游客在泰国被警察绑架勒索，主脑竟然是中国人。泰国给予中国游客免签证旅游后，随即吸引不少中国人到当地旅游，随之而来的是各样问题的发生。5名中国游客上月25号在曼谷遭绑架，勒索250万泰铢。泰国警方周一公布案件，共11人涉案，其中包括2名泰国现任和1名前任警察。伺候案件的是已获泰国籍的苏姓中国人。据泰国头条新闻通讯社报道，截至周3下午，警方已拘捕9名疑犯，但仍有1名泰籍和1名中国籍疑犯在逃。再次感谢订阅阿波罗网副频道的800多位朋友们，感谢会员朋友的无私赞助和大家的支持，您的每一份鼓励我们都将铭记在心。感谢各位订阅、点赞、转发和留言，也欢迎您在干净世界平台关注我们，链接在视频的描述中。祝您周末愉快，再会。